每一天，牧师陪你读圣经。今日是11月初7。马太福音28章第1节到第6节。安息日过了，礼拜日天要光的时，抹大拉的玛利亚甲别的玛利亚去探望，忽然有大地动，因为主的一个天使对天降临，将迄个石头割开，坐伫迄顶面。伊的面貌亲像细蜡，伊的衫亲像雪遐尼白。遐个高手的卫兵行甲皮皮喘，煞变亲像死人。迄个天使甲遐个妇人人讲：毋免惊，我知恁在找互人钉十字架的耶稣，伊无伫遮。照伊所讲，伊已经告我来看伊倒的所在。当主告我的日，天使将石割开，坐伫顶面。迄几个妇人人因要去探望，总是天使对因讲：毋免惊，我知恁在找迄个互人钉十字架的耶稣，伊已经告我，伊无伫遮。天使报因看耶稣所到的所在，亲像安尼。咱每一个人，嘛要诚做见证耶稣告我的使者，伫生活中间活出基督伫咱生命告我的款式。伫咱的每一天，咱是毋是安尼去保养主耶稣告我的福音？愿主赐咱气力，互咱会通伫每一天来宣扬基督的告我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